夏正他就是你很明显看到他就是一个被社会化的人，他在这个体制里面他已经没有了那个冲劲，然后他的人生就是这么平淡的在过生活，然后跟老婆的感情也不太好，工作又这么无聊乏味，然后他就是一个很纠结然后很矛盾的一个角色。第一天就很难忘了，就只是我推着那个送便当那场戏，哇，然后穿雨衣才拍一个小时两个小时吧， 我那个汗是用滴的，在那个雨衣里面然后滴下来，然后衣服里面全部都是湿的，就是哇，就是第一天我想哇不妙，还要拍一个月，我想哇天哪，你是不是早知道要疯了，我可不可以在 VP 车里面，你是没有决定权啊，你怎么都只想到你自己啊，你没那么伟大，你们都不会觉得不甘心吗？爸爸，那等病人好了之后再可以离开啊。